Hello，小伙伴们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花花看看。繁育基地最出名的留级生，那就是姐妹花和花语荷叶。这次真的搞笑了，基地总算想出了一个办法，让姐妹俩毕业，直接把大熊猫幼儿园改成了大熊猫6号别墅。这一下，姐弟俩就升级了。网友们不禁感慨道，以为是花花幼儿园毕业了。结果是幼儿园自己毕业了，幼儿园培育了这么多的熊猫仔，没想到自己也有毕业的一天，甚至还有网友调侃道，高考没考上985毕业时是985的学生，这个比喻就很生动形象。不过这对粉丝们也是一个好消息，估计姐妹俩暂时不会分开了，两只熊仔又能快乐的成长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喜欢的小伙伴可以点个关注，